走东门嘛哈。嗯，明白，我一会儿就到了啊、哦。有点下雨，嗯，好。嗯，好，拜拜。看着呢，当到这儿，大冷就的电话了。喂喂啊，喂喂，啊喂，我一直说要要回来。你好大，因为一事啊，跑那边讲了，跑那边是吧？跑了，我们就把这事哎，工作没打。那你临江那个房子？我妈在临江。啊，你妈还在那住哈？哎，我看了，宝宝。宝宝。哇，好乖呀！你就是一个乖的啊！哎呀，你看这个宝宝好乖嘛！哎呀，我是。哎呀，哎呀，他两个都在笑哎。都在笑。哎，嗨嗨。你不笑惨了啦？哎呀，好乖呀，好乖呀！来来来来，嗨嗨，要抱啊，抱一下啊！哎呦，小一个，好乖呀、啊！真的是好乖。你看，哈哈，哈哈，哈哈，你抱不抱？喜欢的很，是吧？他喜欢的很。那你现在要担起一些责任了哈，当哥哥的。笑一个嘛，妹妹，那个哭兮兮的哦耶。笑一个，笑一个，你不甜蜜呀？笑一个。看到你，看吧，看到奶奶。哎，笑了，笑了，哎，笑了，笑了。春辉，笑一个，你。哥哥笑一个。哥哥笑一个，哥哥笑一个，妹妹笑一个，呵呵，你这个可笑，你这个可笑，你心情不好啊，你心情不好啊，妹妹。好，我一会儿给你们拍一段全家福。全家。来，我来抱一下，试一下，享受一下这种感觉。享受一下这种感觉。啊，来，你起来，我在那给你。来，我一次。我一个。怎么回事啊？他们两个叫什么名字？这个叫陈一金，陈一涵。陈一涵。嗯，这个叫黄一金。哦。还是一个跟黄慧欣。哦。他妈妈姓一个，爸爸姓。哦，你。平常小孩。哎，你不能提我噻。你快吃，来玩两个，玩我。做恁么多菜？今天忙的。嗯。忙的呀，妹妹来。是吧？他啥子都做。还很多事啊。还洗澡啊，我妹妹在那里啊，我到那边来，你都干。啊。关键他们两个就一般周末的时候才能团聚啊。嗯。但是打预防针。嗯。今天。他是一天，就是一个在临江，一个在永川，还在城里面。他那种暴力。因为你爸爸那个，第一时间我们都晓得的嘛，说哈，他是个什么状况，能够治，还能够治嘛？他而且他自己不治了嘛？是医生的吗？医生下来治了。他是上。啥子啥子，都是还有可能。是噻。嗯。那是哪些人来决定？你的电话是哪晓得的？抖音知道吧？他说的意思，我没想儿照顾我们爸爸，没照顾他，让我下去还去上班，没在屋头守到，没陪到去。哎，我都觉得人好累哟、哦，你。那你回答他们的？我就说，我还是想，我说，如果是你们有可能还是做不到，因为那里我们老汉儿生病那里，徐徐脚又受伤了，嗯，但妈妈又背不起啊，就是我背，嗯，背上楼，嗯，背下楼，还背上厕所那些，就是我背。
哪会儿给我包给我钱还几包二包三年年都包不起把我老汉儿一下子间老汉儿生病了又包得起了个钱还几包啊钱工资包包得起了。还有一个最基本的现实你不上班哪里来的钱给老汉儿治病呢吃药你屋头这是病了那么多年的吗啊。他主要是一直拽着我帮他这夸夸给拽到哪里就拽到几关节呀那些地势这个夸夸给拽到几了就要换零件看不起的反正我就是想到一些跟从前有个好的环境，影响的读书啊，影响的健康，教育环境好一点，所以说在这个来买房子。我那个时候没得这种想法呀，就在临江读啊，我就轻松很多。但是你始终想给娃儿一个好的教育。20年都怀了个娃儿的，车子，我那边在修路，骑车子的时候就是转路了，结果后头去的时候，老汉走了，怀了这两个儿，我还不是怀这两个儿一直在他那儿怀去，回来耍了5天，都回去生了娃的。那儿的话，怀起这个两个双胞胎儿的话，你妈是的有些人，你说双胞胎得了啊？这五百块钱，挣起钱5天，不是这两个小孩很心疼，是不是？那孩子上班哈？一直上，别个上去耍了5天就生了双胞胎，真的，我也是认识，觉得真的好辛苦，是不是？所以我这儿尽力给你带点东西，给你带点儿。因为我是觉得这个真的是我一个家庭真的付出了很多，说老实话，我找的这个媳妇真的知足，都是为了这个家庭，这个女子真的可以说不少。真正在我心目中的这个媳妇，真的我很满足，真的我很满足。我从来没跟她说过这些，其实我娘娘跟我说我买不起，我都想到这儿娃儿本来就挣到大不小的嘎，你不跟她带一会儿，她过生哪个带得当嘛嘎？真的是挑到我媳妇的话，起码回去双胞胎哪成就耍了，是不是嘛？上去生耍了5天就生娃儿了，好多人做得到嘛？看老实话，真的有时候我都很难。我说我们那个是休息嘛，我都跟他说过，他说休息了要用钱的啊。确实也想得起，又没得好多钱得大人呢，又只有这么大个能力，放他了。那个大年哈，那个先出来那个。啊，他先出来了。老大，老哦，那个是老二，那个是老三。哎呦，我最近有点忙啊，我说你准备抽出来时间，我说。妈咪，那个追风那个人那个拍完了。追三人还追风人。啊，找那个嘛，要工资那个完的嘛，拍完的嘛。现在啊，去看镜头就完了。哎，对。来，好。上班几点下班呢？8点。明早上8点。那你现在晚上8点，晚上12点开始啊？对。所以说都是。
那个工作是八小时。我也是，加班儿。哦，就是有四个小时算加班儿是吧？那一个月天都工资多少？5700。5700要还3000。3000怎么放开？那有点儿，好，有点儿提前的，好。对。真是。小伙子，努力。